新民河 US-2 是日本新民河工业株式会社为日本海上自卫队开发的海空救援机，不但可以执行搜救任务，也可以执行海上巡逻和反潜等各种作战任务。机身长33.46米，翼展33.15米，搭载4台罗尔斯罗伊斯 AE2100 涡轮风扇发动机和1台 LHTEC T800 涡轮轴发动机，最大马力19732匹，最高航速302节，最高升限7195米。它采用全增压机舱、电传操纵系统、玻璃化驾驶舱，还配备了自动增稳系统。计算机可以在低速和起降时根据飞机状态来辅助油门和姿态控制，降低飞行员操作负担。